请继续收看华视在地新闻。即卖咧做棉被，拢是机械化大量来生产。也毋过台南将军区的林阿寮，这位师傅蔡顺良，伊真知影手工做的天然的棉被好哩个打。伊讲这个天然呢，对人体无负担，加久嘛袂变形。虽然做起来真高工、真费气，但是老师傅有伊坚持。完全绝对无要偷食啵，真用心来拍面皮。今仔日咧，看见台湾国宝师傅。手工的面皮是安怎做出来？你有可能唔捌看过。台南将军的蔡顺良老师傅，把一片一片的面啊铺好势。我就是用个盐盐个铺开吼。铺到一定的高度，刚好是五斤重，就连看起来这么简单切断的动作，拢是真深的学问。那是要两步切啦，是无多完成。收边，嘿，个收边的，安尼开，嘿，安尼开较水啦。收边收好水，刷来嘞嘛需要技术，这边拗过来，那边拗过去，然后最后再个过变过来。提碟啊，来回逛逛嘞，每一家所在，这面啊拢爱讲个焦纹，打起来才袂只高遐薄。最后再个天边固定一领手工棉被嘞，就好啊。蓬松佮厚实，夹伫个身上，一定感觉真烧。而且一领这手工被，会当用20吨无问题。夹这人工纤维所做的，比起来优点真多。伊棉花有法度将咱迄个湿气，啊，佮咱人你困袂用中，你困会流出来汗，伊会佮吸收伊。哦，啊，对咱身体当然是非常的好啦。哦，手工做下棉被袂变凉。伊种迄个石化的迄种化学纤维，伊啊，拄着咱人的体温烧，伊自然物仔伊会揪。制作过程中，环境上侪物仔塞飞来飞去，老师傅就像安尼扫咧扫咧，做这道其实无轻松。那机械大量制作比起来，产量嘛绝对比袂过。不过想到过去台南将军娘阿廖辉煌的面皮，全盛时期，蔡顺良老师傅伊唔甘失传去，这好的物件想要坚持落去，继续做出一领一领上好上天然的面皮。